12个超级金块。您想一夜成名或者一夜暴富吗？你是否一直在苦苦寻找印第安纳琼斯口中的幸运和荣耀呢？如果我告诉你，财富其实就在你的脚下，等着你去发现，你会怎么想呢？千百年来，人们不断地挖出巨大的金块，瞬间就让自己咸鱼翻身，从穷光蛋变成了大富豪。想知道这些金块到底有多大，它们究竟有多值钱吗？马上为您揭晓答案，我们一起进入矿区，去寻找最大和最昂贵的金块。退休并不意味着要停下冒险和追求财富的脚步，对于这个刚退休的澳大利亚人来说，快乐才刚刚的开始。2019年7月，这位匿名的老先生带着他的金属探测器来到巴拉瑞特的郊区去寻宝。这里是有名的淘金镇，许多人认为在巴拉瑞特淘金成功的日子不复再来，但这位老当益壮的寻宝家狠狠地打了他们的脸。当他听到金属探测器发出提示响声的时候，他的下巴都惊掉了。他挖到的是一个大金块，足足有2公斤重。专家估计这个大金块超过16万美元，主人大吃一惊，随后喜笑颜开。他给这块大金子起了一个响当当的名字，谁能相信呢？我只希望他在给孩子取名的时候不要这么直率。不过这个名字确实叮当响。2018年10月，一个更大的金块被挖了出来。这个大金块是在澳大利亚的一个叫查理之奥的金矿里被发现的。金块刚好是在一档名为《澳大利亚猎金者》的节目录制中被挖掘出来的。这个大金块是由2位淘金专家一起发现的，他们是内维尔·佩里和米克·克拉克，重达 2.5 公斤，纯度高达 99.7%。内维尔和米克是名副其实的专业淘金家，他们通阅史书后才确定这个淘金点一定能有收获。他们查阅的矿场可以追溯到19世纪50年代，这里曾经挖出过巨大的金块。工欲善其事，必先做功课，两人最终获得了20多万美元的回报。澳大利亚维多利亚州有一片广袤的土地，这里因为遍地黄金而成为传奇圣地，人们竞相去那里寻找能够改变命运的大金块，这需要充足的时间、技巧和耐心。这次的主人公西德·皮尔森直到68岁时才中了大奖。2017年5月，他的金属探测器在一块岩石上发出了警报声，他用镐头凿开岩石往下挖，便听到了撞击声，这让他喜出望外，这是淘金者们都喜欢听到的声音。很快他就挖出了一个大金块，这个大家伙重达 4.3 公斤，他马上把金块送到专业机构去评估，这块金块的价值超过30万美元。后来人们把这个出土大金块的地区叫做金三角。令人难以置信的是，你只要支付22美元就可以拿到许可证，然后就可以在这里合法的开采黄金了。不仅在澳大利亚能淘金，美国加利福尼亚州的土地下也埋藏着黄金的秘密。早在19世纪，这里就是淘金区，但许多人以为这里的黄金早已挖空了，没什么盼头。但一位经验丰富的淘金者知道，这里仍然有富可寻。2014年10月，鲍勃·范坎普获得了一个大的足以被称为怪物的金块，有人把这个 4.5 公斤的大金子送给了他。奇怪的是，挖到这个金块的人始终没有透露自己的姓名。最初的淘金者是一位叫史密斯的先生，他不愿意分享金块的确切位置，以便自己能够有机会挖到更多的金子。听起来有点贪心，但对于淘金者来说，大家都心照不宣了。鲍勃·范坎普受邀请对金块进行了估价，结果出来的时候，人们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这块金子的价值超过40万美元。
没人知道那个秘密藏金点下面究竟还埋着多少金子。截至目前，我们已经了解了一些大块头的金块，他们都卖出了令人难以置信的价格，但与信仰之手相比，他们也只是小巫见大巫。这个大块头同样出自澳大利亚的维多利亚州。1980年的春天，一名叫凯文·希利尔的老人用着最朴实可信的淘金工具金属探测器找到了金块的位置。当时他差点就把金块留在了地下，因为他以为探测器出错乱报警。值得庆幸的是，他最终还是把金块挖了出来。这个金块重达 27.2 公斤，因为形状像一只手，所以被称为信仰之手。这块金子埋在地下仅 30.5 厘米的地方，它是用最平常的金属探测器发现的最大的金块，最终以100万美元的价格售出，放在拉斯维加斯的黄金赌场里展示，游客们可以去那里一睹这个大金块的真容。我们再一次回到澳大利亚这片阳光明媚的土地上，传说这里的土地就是黄金构成的。究竟这里有多少黄金？听听下面这个故事。1971年的1月，17岁的小伙子吉姆·拉科发现了一块重达 32.2 公斤的金块，其他淘金者看了非常眼红，他们也希望自己能淘出同样精美的黄金。见证这一时刻的人说，当这个孩子淘出金块的时候，兴奋的叫声几乎响彻山丘。吉姆和他的父亲原本考虑放弃这片土地，搬到其他地方去淘金。如果他们真的离开了，那么高兴的肯定是别人。这个大金块被称为金鹰，它以近50万美元的价格售出，后来被融化掉。对于收藏家来说，它作为一个罕见的研究收藏样品会有更高的价值，而不单单是因为它的黄金含量。现在我们去俄罗斯。1842年，在那里出土了一个大金块，一位名叫尼科·科特金的先生在乌拉尔山脉发现了这个重达 32.6 公斤的金块。后来这个大家伙被政府收购了，并作为钻石基金会的藏品之一，与其他无价的珍宝和宝石一起放在克里姆林宫里展出。这是目前现存的第二大金块，其价值远超过100万美元。当然，它的历史价值要比它的黄金含量高很多。大多数金块都是由淘金者在地下挖掘的，但下面这个大金块则是大自然的神助攻。1869年的一个晚上，几个矿工沿着一条小河向塞拉县的一个矿场走去。一天前，这里下了一场大雨，这些人突然看到小路旁的地面上有东西在闪闪发光。那条小路矿工们每天都要路过，在雨水的冲刷下，金块显露了头角。这夺目的金块重达 48.1 公斤，眼见才能信为真啊。目前这个金块在肯塔基州矿山博物馆里展出，这个金块的价值超过200万美元。有什么比挖到一个巨型金块更完美的事吗？那当然是挖到两个巨型金块了。2018年9月，矿主马克·塞尔比得到消息，他的员工找到了金子。工人们找到的不仅仅是一个单纯的碎片，它竟然是迄今为止最大的两块金子。这些金块是从澳大利亚的贝塔亨特矿开采出来的，没错，又是澳大利亚。其中最大的一块超过95公斤，较小的那块估值260万美元，大的那块价值超过400万美元。马克·塞尔比相信，在该区域还会有更多的金块，人们将翘首以待。对于那些怀揣黄金热信仰的人来说，1869年2月5日是一个重要的日子。就在这一天，澳大利亚维多利亚州的金矿区发现了欢迎陌生人巨型金块。这块金块具有浓烈的传奇色彩，甚至在150多年后，爱好者和淘金者仍将这天作为纪念日。发现金块的是两位英国康沃尔的矿工，他们被誉为一夜成名和一夜暴富的完美典范。奇怪的是，
金块被一棵大树的根部牢牢地固定在地下，这给挖掘工作增添了不少麻烦。原本的金块由于体积太大，早已被拆成了碎块，目前人们看到的只是复制品。官方记录显示，金块重达99公斤，没人知道它的确切价值，但可以肯定的是，它的价值一定会高达百万。我们的倒数第二块金块是如此之大，很难想象一块石头里竟然有这么多的黄金。整个金块重量为290公斤。这个金块是在新南威尔士州的希尔恩德出土的，猜猜这是哪个国家？没错，又是澳大利亚。说真的，我很惊讶，在澳大利亚这种遍地都是黄金的地方，应该人人都是百万富翁才合理。然而，对于发现它的伯纳德·哈尔特曼来说，这并不是件什么好事。这个金块深深地嵌在一块岩石里。伯纳德·哈尔特曼试图从矿业公司那儿购买这块黄金，但是他们碰都不让他碰。虽然他是第一个发现黄金的人，但是却空手而归。这是压倒这位淘金者的最后一根稻草，从此他便金盆洗手，辞职抗议。许多人认为他的坚持是因为不希望自己的惊世发现被打成碎片并出售。我们不希望在悲伤的气氛中结束本期节目。想想安东尼·多兰，2018年他曾在自己的地盘上发现了一个奇怪的隧道口，这可能是个金矿，但他自己却没办法去开采，于是他很快就售出了这块土地。到目前为止，还不知道这里到底是不是金矿，也许这里面有世界上最大的金块，也许是蜥蜴人或者怪兽，你永远都不可能知道究竟会挖出什么。以上就是本期出类拔萃的全部内容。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别忘了点赞、订阅和转发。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